工协国小校庆运动会上，县议员赖燕雪肯定工协国小的教学成果，可以看出师生家长的凝聚力及学校办学的精神。他鼓励每位学生要有运动家的精神，完成每一件赛事。工协国小是我们民间乡最高学府，那么一年一度的校庆运动大会，看到我们家长的一个凝聚力，以及我们学生活泼开心、热情十足的一面，也让我们感受到工协国小办学的一个精神。燕雪借这个机会，要祝福我们工协国小能够生日快乐、校运昌隆，同时呢，也能够提供给我们这么好的平台、教学的一个环境，让我们的小朋友能够在这边健康快乐的成长。燕雪勉励我们的学生都能够秉持运动家的精神，胜不骄，败不馁，全力以赴完成每一项赛事。我想在这边再次的祝福全体师生都能够平安幸福。工协国小校园内有一座台电高压电塔，造成师生上课不便。透过县议员曾正言向台电申请回馈方案，每学期都有清寒奖学金回馈给学校，并在每年的运动会上颁发奖学金。建业国小南底有一个台电的高压电，即有徛即个电，即、這个高压电伫遮，确实嘛就是无方便。啊，我有向台电的甲争取，伊即就是每一年一学期有即、這个做三万，一年六万的青年奖学金，不限期的来甲咱帮忙。啊，希望讲咱遮学生呢，会当感染到讲咱的社会温暖，台电的对咱的帮忙甲照顾。希望讲咱遮囡仔大汉了，嘛爱用到这种回馈的心理。校庆运动会上，一到六年级学生都有精彩的表演。吴雪华校长说，除了动态表演，还有19年历史的茶席创意静态展，家长可以看到学生的茶艺学习成果。那今天呢，孩子充满元气的这个太鼓演出呢，我个人也非常的感动。那我想说，这个是我们今天在运动会动的部分的比较大的一个特色。那另外，我们的茶艺社已经有19年的历史了。今年我们运动会也透过静态的茶席创意展，让孩子有一个学习成果的展现。工协国小今年的运动会热闹无比，动态静态成果丰富，并邀请书法家现场挥毫送春联，县议员曾正言及赖燕雪都一致祝福学校校务昌隆。记者王水仙民间采访报道。